今天呢我们来试啊，就是Mitsubishi 的 EVO 10哦。那我们有试两种设定哦，一个是街道版本，一个是赛道版本。那么现在来试给大家看。首先这个原厂的版本呢，就是它避震器基本上是原厂，然后它的轮胎呢是缩小了一个 size， 235的 Bridgestone RE003 哦，235的宽度哦，原厂配245哦，所以其实它的极限真的就差了一点哦。那 EVO 街道版本呢，可以感觉到哦，它跟 EVO 8或者更早的车型，它就是感觉大了一点哦，侧倾就比较明显哦。但是它也有很多升级的地方哦，首先舒适性啊，整个车的质感都有升级哦。当然最重要的是它有配上 SST 的双离合器变速箱，它有 Normal Sport 跟Super Sport， 现在当然就换到 Sport， 换到 Sport， 你可以感觉到它的增压值马上就爬起来。这部车电脑是原厂，但是它有做一些进排气的一些小改，非常顺畅哦，并没有什么爆发力哦。操控部分你可以感觉到很舒服，这是绝对不是任何一个人对原厂 EVO 会做出的评语哦，就是说这一代真的是舒服很多哦，然后。它是很成熟的一种感觉哦，就是说它不是一个很激动的哦，这个车挑逗你的这个战斗心情哦，就是你并没有，它并不会觉得非常战斗。EVO 10哦，它有留一手 ，Mitsubishi 当然不是那么省油的灯，怎么可以就这样子解决啊？它留一手到底什么呢？就是 Super Sport 这个版本哦，就是你要。打到 Sport 之后呢 ，Hold 住，停下来之后三秒，它就会进入 Super Sport 模式哦。那 AYC 的部分我们设在 Tarmac 哦 ，Super Sport 首先它换挡就马上就是得住哦。像我们今天试的是 Bridgestone RE003， 其实它是车子是撑住的哦，但是少了什么呢？就是少了 EVO 8那个。或者说更早车型，你打方向盘，尾巴就会带出来哦。譬如说我多拨一下方向盘，它就会带出来，让你可以马上回正然后加速哦。这就是我觉得 EVO 8或者更早的 EVO 拥有的特性哦。然后这也是让我爱不释手的地方哦。但是呢，到了 EVO 10这边呢，这个乐趣就没有了哦。这个你转的话，它就是你转多少，它转多少，它也不会给你更多的惊喜哦。OK， 像这个弯呢，你看它就直接过了哦。那这个弯也是一样。但是这个对一般人来讲哦，应该说你比较容易上手哦，也不会有任何的 surprise。哦，相对之下 ，EVO 8你可能就是要有这个车手的敏锐度跟技术哦，才能够驾驭得很好。EVO 10我的给它评语就是它变成一个很成熟的车子哦，更有欧系车的感觉哦。但是呢，我必须说原厂的 balance 已经非常好了，就是。要快能快，要慢能慢，要舒服能舒服哦。这个我觉得是 EVO 这一次原厂设定呢最值得称赞的地方了。那 EVO 10呢，我们现在就来换成赛道版本哦，来给大家试试看赛道版本的 EVO 是什么感觉。那车主之前呢？说在原厂的状况下呢，它的侧倾其实比我们现在大很多。那它因为它已经换上了 King 的 Super Racing 避震器啊，然后它又搭配了265的 PSS 轮胎哦，所以我觉得这个侧倾的抑制是很好，然后轮胎也撑得住。当然，因为原厂是245，它现在已经265，还是非常顺手哦。那车主呢也对刹车皮呢做出了升级哦，这颗 Mitsubishi 新的 4B11 涡轮引擎哦，它的油门反应哦比之前4G63好很多哦，
虽然4G63的改装空间好，可是我觉得4B11它的扭力哦比较平均，然后 SST 变速箱哦，你可以随时保持在好的转速里哦，扭力觉得随踩随有。时代的极限有变高哦，就是说它过弯的极限，过弯的时候它就是以很高的极速去过弯哦，并没有一个尾巴带出来的那个感觉。新车型的车台刚性好，所以它可以承受更大的极致感觉。配上 SSD 的变速箱，我觉得就可以很专心的开车啦，好好的去 focus 哦，你的去做你的秒数哦，真的退档真的是快很多。现在这部车已经变得非常赛道导向的感觉了，它就已经不是一个好像在跑越野赛，随时车头车尾会滑出来的那感觉了，它就是定在路上。我感觉上它就是一台小的 GTR 啊，就是它的极限非常高哦。在这个轻改装之下，它的极限升高哦，然后反而说你可以随时用到它所有的马力哦。可是呢，我觉得这已经花非常少钱了，你只是换一套避震器加一套宽胎哦，就可以有这种感觉哦。它已经不是这个原来的 EVO 哦。所以哦，其实 EVO 十哦，进化到现在哦，而且也可能是最后一代哦。它确实是一台非常成熟，然后极限非常高，适合改装的车。OK， 这边呢要谢谢两位车主哦，提供两个不同设定的 EVO 十给统哥试驾。那统哥这边也有个心得哦，就是说，首先你要改车的话，你一定要针对你的目标哦做一个设定哦。设定完之后呢，当然改装是有一些诀窍，你一定要好好的去研究。那当然最后呢也要有一个很好的店家跟你配合，这样的话你才不会哦多花钱。最后不管你是怎么改装哦，Mitsubishi EVO都是一台最棒最棒的 Mitsubishi。